丰沛之处。数百年来，仙师学院在此守护着魔神封印，并传授身负异能的学生奇门之术，让世人远离暗虚之难。然月食之日，天生异象，学院守印者竭力镇压，封印之中魔气涌动。突然天降黑火，击碎结界，封印崩溃，暗虚四散，魔神即将破印而出。千钧一发之际，学院第八代真人男子仙师破神魂，以封结界。数月后，